是哦。我看嘛是啊。好，紧去紧去。小姐，你有安怎无？啊，我无代志啦，不要紧，不要紧。每一间拢安尼啦，叫你开车门小注意一下。啊，我，你害人跋倒啊！我，这款代志哦，那像议员知影，你就知死啊咧。小姐，歹势啊，我毋是跳工的啦，歹势啦。无啦，是我家己车头了无知，甲你无关系啦。无代志。小姐，你徛在炸弹当的物件，做危险的呢。嘿啊，你是要再去倒位啊？我讲有呀啦，就伫对面尔。哦，你这人偌遮济哦，阮家斗相共啦。来，我来。白痴哦，你还有代志要无闲啦。啊，毋是啊，人有需要，阮就要斗相共啊。你唔肯哦？吼，互议员知影，你就知死啦。不要紧啦，你有代志哦，做你去无闲啦。我伫对面尔，我家己豆豆搬就好啊。无啦，阮议员讲过哦，为民服务是应该，阮来就好啦。紧啦。哦，歹势紧呢。啦。哦，搞紧哦。对面迄间啊。哦。当的呢。哎，来细念啦。你开门啊！啊，念面就来啊，紧啦。这里哦。啊是几楼啦？你背来。歹势啦，电梯真嘛袂用个坐。啥？电梯歹去？啊你是要安怎搬啦？哎呀，几楼出紧的啦，咱行楼梯。敢袂用个？袂用。会用啦，会使。歹势啦，麻烦您啦。小姐，你的男朋友真正足有好气的呢，拄到你哦，才甲我拍算的，伊哦绝对是一个好太太啊。无啦，是我家己哦，想要省一寡钱，毋是哦，啥物了不起的代志。啊，阮哦就住这楼，刷落来我家己搬就好啊。你若小休困一下哈。喂，我看，金光叔叔的主机到底是多一斤啦？哦。好啦。哎呦，这刚好。哦，老公安尼，上好是看有啦。哦。你卡在哪？会用个，多谢啊。哦。啊，免看啦，紧卡就等去扶出门啦。小姐，谢，哎呦。这里哦。啊，你哪来？听语言讲，你买的家具今日会送来，我甲嘉龙来甲你斗相共啦。对啊，姐，哦，你真正好把抓准准的，为着要省钱，会当夹起来拢夹起来。这家具也无啥，我着当做运动啊，练身体。你紧啊，为了要省钱，安怎当你嘛爱家己搬？需要斗相共来较开喙啦。
我老啊，我婆就搬，还佫一个弟弟的，哎。好啦，我知啦。对啦对啦，爸，咱先夹物件搬入去，你要开讲，等一下才开讲好无？这拗身体啦，是要安怎做警察啦？哎，好了。你真牛呢。知道吗？摕这倒过来切切咧。免啦，我来饲条啊，你若去坐咧休困者。哎，没，我来饲就好啊，若无我惊我啉水加着。姐，我拄则看到拄仔后壁有伤着呢，你买的时阵敢有安尼？就是因为拄好后壁去伤着，所以头家哦，伊算是半买半相送，伊叫我加添200块，就当把这拄仔买回来呢。哇！啊，非得哦是伤着拄仔后壁，家我壁囥就看袂着啊。嘿，那安尼真正是捡着伤呢。哎呀，那是捡着伤啦，这嘛是教咱一个道理，吼。啊，你甲做两个人结婚了后，啊，都要大做伙啊。因为你两个人呢，是伫完全无共款的一个家庭大汉的，啊，大做伙了后，难免会看到对方的小可的缺点啊，是袂惯势的所在。迄当阵来看一卡拄啊，看伊的正面，看伊的好处，看伊的优点，吼，啊，小可的缺点哦，啊，放伫后壁，当做无看，吼，安尼才是翁某呢，互相的包容，互相的体谅。爸，你讲的道理哦，我会家己条条。对。爸，我敢会当问你一个问题？好啊，你问啊。就是你是看到妈的什么缺点啊？想要甲我创空是？啊，我甲你讲啊，你妈妈无缺点，有缺点的人是我，所以咧，你妈妈拢看到我的好处，知无？那安尼我搁较会感觉请教一下，是安怎你好的一面，我拢看袂到啊？来，你来，我甲你讲，你来。我好的一面就是，你就是聪明用不对地方了，你哈。哎，爸，听我有点吼，我掠歹人啊，我白头砍的啦，知唔？哦，知啦，知，爸你放手啦，足疼呢。啊，放手啦，放手啦。哎呦，阿姑兄，你伫教家良亲啊哦？医院啊，都要甲教伊才学会啊。安怎？有问题无？啊，无啊，我一点仔问题拢无啊啦。你嘛较细力咧。哎呦，后摆哦，家良哦，绝对是一个足优秀的警察。哎，我有买仙草转来，紧来食啦。多谢食仙草，食仙草。你是卖食，甲拄仔先杀出去。哈？啊！ Yes sir。各位兄，有影哦，足感谢恁，安尼常常麻烦恁，互恁伫咧照顾。拢一家伙啊，袂安尼讲啦。我毋是伫咧讲客气话。郑浩因爸爸走了有较早，我一个查某人爱顾早餐店，爱顾囡仔，伫咧时间上、体力上，有影拢无够。家菜数也有量，啊，请互你吼，连郑浩也伫咧照顾，才无互行偏去，搁做甲医生。讲较白。 有当时我感觉吼，你袂输是郑浩因爸爸呢。这无啥啦，无啥啦。你甲阮爸学了到，伊拢毋知要安怎用啊。对啊，我听讲阿伯进前甲阮爸就是我贴的，两个人做警察的时阵嘛是做伙出生入死。是啊。啊，以阮爸重情的个性哦，大家互相照顾，这嘛是应该啊。也毋过。 我感觉阮爸哦，疼惜郑浩哥比疼我较多。哦。阮爸对我哦，毋是拍就是骂。阮若是对郑浩哥吼，就是喙笑目笑，轻声细碎。
爸，是毋是阿伯正有交代你，对郑浩哥吼袂当亲像对我遮尔歹？你是后悔了你啊！这种代志嘛提出来混生笑。这哪有啥物袂当讲的？啊，毋听到嘛是笑笑的啊。人面咧笑，心内咧甘苦咧，你敢怪得？歹势啦。哎呦，无代志啦，顾姨啊，家良哦有嘴无心啦。啊，当正好因爸爸吼都已经走遐久啊，我早就看开啊啦。家良啊，紧食。多谢。啊，我来泡茶互大家啉啦吼。啊。哎呦，你是安怎？脚头好受伤哦？哦，我就桥倒摆无说你跋倒啦。啊？你个再拄的时阵跋倒心，哎呀！哎呦，高文你哦。阿姆，我无代志啦。家己知会当省一大车钱啊。虽然讲我拄则无说你跋倒，不过你看我即马人毋是好好无代志，而且哦，我今仔日哦算是真好运的。我拄则转来的时阵，电梯咧维修，加在哦有2个好心的人甲我斗3工，才甲物件哦拢搬起来楼顶。我来开门。哪是恁啊？大拄哦，真正是麻烦恁啊，多谢恁啊！坐人啊，食仙草啦，请恁食仙草。这两位是？爸，因哦，就是我头拄仔讲的好心的人，甲我斗3工，甲物件搬起来楼顶的。是哦，哎呦，多谢呢。哎，坐啦，食仙草啦。免啦，小姐，你头仔讲恁男朋友住伫遮，就这间厝啊？是啊，是安怎呀？恁男朋友叫李顺天？毋是啦，是啊，迄是郑厝主啦。前厝主已经甲厝卖互阮啊，阮才拄签约无偌久。安尼讲对哦。请教有啥问题是？这问题就大条啊！这厝主甲阮议员借钱，即马人找无啊，伊搁甲厝卖互恁，敢会是走路啊吧？走咯，那你是要安怎啊？人若走啊，这间厝就是咱的啊啦。毋是安尼哦，我知影进前的厝主伊有欠钱的代志，毋过这厝的抵押款，阮已经请大师伊去注销啊，所以顶可能是阮毋对啊。是啊，这件代志吼，甲阮无关系啦。歹势吼，是不是有关系？毋是你讲的准算啦。佳云啊，无爱食鲜吗？伊买辣椒是要创啥？袂吧，伊敢会是要报互保娜？你来什么啦？是你对吧？是你等下内底当下手对吧？当然是我。欠一分钱吼，天公地道啦。我看你还是紧款款的，紧搬走啦。两位今日出来办代志吼，毋过咧，代志若不到尾啊，颠倒出错去啊，迄是会拍败议员的名声。所以影响着议员的名声。我带来甲看卖，看伊这议员到底有啥物生魔代价的角色？林志明与吴佳云伫未来一年内，假做一对恋爱中的情侣。你若是签落，我会甲其他450万做一间。啊，毋过万一若是有任何死角差，袂，绝对袂有任何的死角差。你真专业，我相信只要肯拍拼，把握机会，真紧就会当出头天。哎，三里！今仔做想个伤害，我会负责全部责任。你有袂记？社会啊，甲你有关系，我绝对袂放你手。牵伫咱的手中线，情写伫咱的手中线，今生爱你，你是我温柔的陪伴。前世注定，甲你永
雨来作伴。真坚定，我唔惊风雨来拆散。爱愈深愈远，甲你同齐来打拼。一世人有酒泉，你是我的心肝。后世人，咱永远继续斗阵行。真坚定，我唔惊风雨来拆散。爱愈深愈远，甲你同齐来